巧欢聊巧造咖，我是巧儿。上礼拜呢，跟大家分享很湿润的巧克力海绵蛋糕，不知道你试做了吗？今天呢，马上就要用它来做变化，做出很华丽的黑森林蛋糕。像我们家，我记得小时候大概每2年有人生日就会吃到一次黑森林蛋糕，证明这款蛋糕非常受欢迎。今年小当家生日呢，他指定要吃这款，我使命必达。所以这个食谱呢，会包含黑森林蛋糕所有的经典元素，它内馅的做法，味道非常有层次，不会太甜哦，只会充满酒香跟巧克力香，每一口都有不同的口感，吃起来意犹未尽。今天的蛋糕呢，是为了某人所做的，那就是小当家的生日蛋糕。他很久呢之前就跟我指定说要吃黑森林当他的生日蛋糕，所以这几个礼拜呢，我先来研究怎么样做出湿润好吃的巧克力海绵蛋糕，这是我上一支影片的主题。如果你还没看过的话，一定要先看，因为我们今天会用到2块，上礼拜分享的巧克力海绵蛋糕，6寸的。那黑森林蛋糕呢，它的主题就是巧克力跟樱桃的搭配，而且不是新鲜樱桃呢，因为而是要用到我们的酒酿樱桃。源自于德国的黑森林蛋糕呢，其实是有规定的，就是一定要含有酒味才叫做经典的黑森林蛋糕。所以我们今天会用到酒酿樱桃以及里面的糖浆。那这个蛋糕呢，还有其他的元素，包含非常浓郁的巧克力甘纳许馅，还有不同口味的鲜奶油，最后会用巧克力木屑来装饰，整个蛋糕呢会非常的华丽。那我们就开始咯。一开始我们来做乳霜甘纳许馅，它跟一般只有鲜奶油、巧克力2种材料组成的甘纳许不太一样，材料有蛋黄、牛奶、巧克力跟砂糖。蛋黄跟砂糖搅拌均匀，冲入热牛奶。那这样的做法呢，比单纯的甘纳许吃起来更浓郁，质地很滑顺，我觉得非常好吃，是这款蛋糕的亮点。接着一边搅拌一边加热，因为加入蛋黄的关系呢，我们要把馅料呢煮到83度才能杀菌。趁热冲入巧克力当中，融化所有的巧克力。乳霜甘纳许完成咯，稍微放凉，让它自然的变浓稠。接着是樱桃糖水。那因为这款9支樱桃本身就酿在樱桃酒内，所以呢，它罐头里面的糖水不要浪费。所以罐头里面的樱桃糖水加入砂糖跟一点水。加热到沸腾，沸腾后呢，再用小火煮个1到2分钟。樱桃酒糖液就完成了，放凉之后，我们就可以把它刷在巧克力海绵蛋糕上，让蛋糕呢会吸满满满的樱桃香气。那我们今天总共会用到3片海绵蛋糕，每一片都要刷满酒糖液哦。内馅的部分呢，还有香草鲜奶油馅。材料很简单，鲜奶油加入砂糖以及香草酱。香草酱没有的话，就用香草精替代。但我个人呢，比较喜欢香草酱的风味，还可以看到天然的香草籽。用高速打发，打到鲜奶油呢有纹路，
拉起来有尖角的状态就完成了。接下来我们来做蛋糕组装咯。慕斯圈内放入蛋糕体，接着呢放入蛋糕的围边，那这个围边呢是加高版，有8公分，紧贴的蛋糕体。倒入浓稠的甘纳许酱，用汤匙呢稍微推一推，约9分满。放入9字樱桃，9字樱桃单吃的话会比较酸，但是放入蛋糕之后呢，跟巧克力的甜味还有其他的内馅就会很平衡。接着放入香草鲜奶油，鲜奶油的量呢，只要能够覆盖樱桃就可以了。盖上蛋糕片之后呢，可以稍微压一下，让内馅平均分布。把刚刚的步骤再重复一次。剩下来的甘纳许跟香草鲜奶油馅都不要丢掉哦，保留起来。接下来我们会继续利用它们。把蛋糕冷藏至少1到2小时，完全凝固。我做甜点的时候，贝狗都会特别好奇。嗨，贝狗。你可以不要这样痴痴的望着我吗？等待期间，我们来做巧克力木屑。今天跟大家分享2种方式。第一种最简单，只要拿出你的削皮刀，不用调温，直接削出木屑的感觉。这个做法的缺点呢，就是削出来的巧克力木屑非常的细小，比较没有质地，然后也比较容易融化。第二种做法呢是正规的做法，就是用调温好的黑巧克力倒在桌上，用抹刀抹平，让它自然冷却5到10分钟变硬。接着呢，用硬刮板由下往上刮出巧克力的木屑。途中呢，建议大家可以偶尔改变刮的方向，有时候斜一点啊，有时候直一点，这样刮出来的木屑呢就有大有小，最后再装饰起来会看起来更有变化，然后这个视觉的线条丰富度也会更好。接下来我们做巧克力鲜奶油馅，刚才剩下来的香草鲜奶油如果已经不够了，还可以再多加一点。把鲜奶油打发到有纹路之后，加入乳霜甘纳许馅。这甘纳许的量呢，可以看个人的喜好，比如说你喜欢颜色比较深一点，巧克力味比较浓郁的话，就可以加多一点。巧克力鲜奶油完成。来帮蛋糕脱模。放上我们刚刚打好的巧克力鲜奶油馅。那用抹刀呢，把所有的鲜奶油包覆蛋糕体。那抹面的重点呢，就是抹刀不要直接碰触到蛋糕，永远都要有一层鲜奶油当隔阂。如果你对鲜奶油抹面不熟悉的巧手们也没有关系，因为这个蛋糕呢，最后都会用巧克力木屑包覆起来，所以你抹面抹得漂不漂亮啊，不是那么重要啦。
磨刀磨完呢，你可以用硬刮板把侧边的线条修饰得更漂亮。把侧面90度的直角做出来。来到装饰阶段了，在蛋糕的表面呢，放满巧克力木屑。侧边的话，就勇敢的用手沾附。做的时候呢，手上呢可能会有融化巧克力，请不要太在意。也可以用刮板来帮忙。覆盖完的蛋糕是不是蛮有森林感的？嗨，行政主厨 Bagel， 你又来监工啦。主厨还可以吗？接下来做金色的水果，在可食用的金箔里面倒入一点伏特加或是其他的烈酒，就会变成像金漆一样。那你就可以把它漆在你喜欢的水果上，让水果呢变成金色的。那今天用到的水果有黑莓、蓝莓跟樱桃。为了让水果呢可以固定在蛋糕上，可以放上一点甘纳许馅。有没有觉得蛋糕放上金色水果之后，有一种低调又奢华的感觉？这个是寿星才有的特殊待遇哦。最后，你可以挑选比较大根的巧克力木屑来做垂直的装饰。黑森林蛋糕完成。那因为小当家呢不想露面，所以就由我跟 Bagel 来帮他吹蜡烛咯。这次的黑森林蛋糕呢，蛋糕体是巧克力海绵蛋糕，并且沾附樱桃酒糖液，中间呢夹着9字樱桃、乳霜甘纳许馅跟香草鲜奶油，外观呢用巧克力鲜奶油包覆，沾上巧克力木屑，表面呢还有各种金色的水果。蛋糕吃起来非常湿润，而且吸满了这个樱桃的酒香，巧克力味道浓郁，搭配清爽的鲜奶油馅。外观的巧克力木屑呢，入口即化，所以会忍不住一直吃一直吃，风味实在太迷人了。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请追踪我的频道，帮我按赞加留言。我是巧儿，我们下次见咯，Ciao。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帮我按下订阅以及小铃铛，新影片上线之后会第一时间通知你哦。